大家好，我是美厨娘丽丽。苹果不要直接啃着吃了。今天分享一个苹果非常好吃的做法，加2个鸡蛋，不油炸，不烙饼，出锅松软香甜还拉丝，比蛋糕还要好吃。一起跟着视频来看看我是怎么做的吧。我们先来和面，准备2个鸡蛋，把它打入大碗中，往里边加200毫升纯牛奶，加入4克酵母，加50克白糖，促进酵母发酵。喜欢吃甜的可以多放一些。用筷子搅拌均匀，搅拌至酵母溶解。搅匀后，再加入350克高筋面粉。没有高筋面粉的，也可以用普通面粉。再用筷子搅拌均匀。在搅拌的过程中，如果太干，可以再加一点牛奶；如果太稀，就再加一点面粉。最后搅拌成这种面絮状，再倒入30克融化好的黄油。没有黄油的，可以加玉米油。再下手揉成光滑的面团。面团刚开始揉的时候是很难揉光滑的，先给它揉成一个没有干粉颗粒的面团。在面板上抹少许食用油，把面团转移到面板上，再给它好好揉一揉，像洗衣服一样给它推拉揉搓，一边揉搓一边摔打，这样更容易揉出手套膜。直到拉开有一层这样薄薄的膜，而且不容易破，说明就可以了。全程大概需要揉15分钟左右。接着再把面团揉圆揉光滑，最后揉成这样一个稍微偏软一点的光滑面团就可以。再把它转移到大碗中，用手轻轻按扁，再喷少许食用油，用刷子刷均匀，防止等一下面发起来的时候粘到保鲜膜上。再盖上保鲜膜密封起来，放一旁发酵至原来的2倍大。趁这个时间准备2个苹果，洗净后呢，用刀把苹果皮削掉，也可以直接用削皮刀来削皮，用自己喜欢的方式给苹果去皮就可以。去皮后再把苹果对半切开，然后分成4份，把苹果核去掉，苹果核有微毒不能吃。然后把苹果切成薄片，再切成细丝，最后切成苹果丁，尽量切得碎一些。最后切成这样的苹果丁就可以。切好之后把它放入大碗中，先给它放一旁备用。平底锅烧热，放入30克黄油，开大火把黄油炒至融化。黄油炒融化后，再把苹果丁倒入锅中，用铲子快速翻炒均匀，大概需要翻炒2-3分钟左右。翻炒至苹果微微发黄，再加入50克白糖，继续用铲子翻炒均匀。不喜欢吃甜的，糖我们就少放一些。把苹果多余的汁水翻炒出来，大概需要翻炒3到5分钟左右。苹果汁炒出来以后，继续翻炒，把苹果汁给它炒干，最后翻炒成这样金黄色，再加入小半碗水淀粉，继续用铲子翻炒。翻炒着汤汁变浓稠就可以出锅了。像这样我们的苹果馅就炒好了，再把它盛出来放入盘中放凉备用。现在我们的面已发酵好了，看一下体积已经变大了许多，出个手指下去不回缩，里面呈蜂窝状。面板上少撒一些干面粉，把面团取出来放到面板上，给它好好揉一揉，拍拍气。这里需要多揉一会儿，把面团里面的气孔排干净，这样做出来的面食呢才会非常的松软。气孔排干净以后，再把面团搓成长条，也不用搓得太细了，像视频中这样的长条就可以。再分成大小均匀的小面剂，每个面剂约70克左右。全部切好之后，取一个面剂放到案板上，给它好好揉一揉，由外向内揉，把表面揉光滑了。表面揉光滑后，再把底部收严实，然后翻个面整理一下，最后整理成这样一个圆溜溜的小面团就可以。再把它放一旁备用。剩下的面剂用同样的方法给它揉成小面团。全部揉好后，取最开始揉好的面团，剩下的盖上保鲜膜，防止风干了。把面团放到面板上，用手轻轻按扁，再取出擀面杖给它稍微擀一下，给它擀成薄一点的饼皮，也不用擀得太薄了，像视频中这样的厚度就可以。再放上一勺刚炒好的苹果馅，
再像包包子一样给它收口，收口处要捏紧实了，防止漏线。包好后再放回面板上，给它稍微整理一下，整理的圆润一些，最后整理成这样圆润光滑就可以。全部包好后，准备一个模具，在底部放少许食用油，用刷子刷均匀，底部和周围都刷上食用油，这样可以防止粘连。然后把做好的生胚一个一个的放入模具中，放不下的给它稍微挤一挤，这样做出来的造型会更加的漂亮。全部放好后，再盖上盖子，2次发酵20分钟。趁这个时间准备一个鸡蛋黄，把它放小碗中，用刷子刷散，刷散后放一旁备用。时间到，我们打开盖子看一下，现在我们的面包生胚也发酵的差不多了，已经变得胖乎乎的，用手指按压能迅速回弹，说明就2次发酵好了。然后在表面刷上一层蛋黄液，蛋黄液不需要刷太多，薄薄的刷上一层就可以。制作视频不易，您的每一个留言和每一个点赞都是我前进的动力。如果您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您有帮助的话，请您给我点个赞吧，非常感谢您的支持。刷好后再撒上一些白芝麻点缀一下，这样吃着会更香。然后再盖上耐高温的保鲜膜，冷水上锅蒸，盖上盖子，大火蒸50分钟。时间到，关火焖5分钟，再打开盖子。哇，好香啊！颜色也是非常漂亮，金黄金黄的。用手指按压能迅速回弹，说明就已经蒸熟了。再把它取出来，稍微放凉后，用手掰一下周围，再给它倒扣脱模，再把底盘取下来，看一下底部也是非常的光滑漂亮。然后给它翻一下面，表皮颜色金黄，而且非常的松软，用手按压能迅速回弹，不用烤箱就能做出颜色比烤箱烤出来的还要好看。我们掰开看一下这个拉丝效果非常的不错，没有烤箱松软拉丝，内部苹果馅酸甜可口，比馒头好吃太多了，而且蒸出来的更加营养健康，好吃又不上火，可以当早餐也可以当零食，稍微冷却之后用保鲜袋装起来密封好，下次吃的时候再稍微蒸热就可以吃了。喜欢的朋友就赶快收藏起来试试吧。好了，今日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。如果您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话，请您给我点个赞吧，或者是订阅我的频道，我每天都会分享不一样的美食视频。我是丽丽，非常感谢您的支持，咱们下个视频见，拜拜。